现在进行3段单练套路第1小节分解教学。抱拳礼，并步抱拳，上步抡臂，并步砸拳，弓步看拳，右弓步格挡，抱拳蹬腿，提膝上架拿臂，缠腕，阵脚马步冲拳，转身提膝平扫，弓步推掌，提膝上挑，弓步抄拳，插步摆臂，翻腰转体，上步转身撩掌，提膝推掌，上步旋风脚，马步隔肘，并步分掌，虚步护身掌，活步按掌，歇步冲拳。现在请看3段单练套路第1小节动作要点提示。抡臂砸拳，抡臂要圆、顺、快，提膝举臂时重心要高，阵脚与砸拳要同时。转身平扫前推掌，转身要稳，扫掌要快。翻腰提膝推掌，翻腰快，抡臂圆，翻腰时抬头后仰。歇步冲拳，拿带柔和，歇步要稳。